长什么心眼啊？别觉得自己现在是大队长了，那个安心，人家上边有大官保着，不是哪天就提上来了。哎呀，行了，我的事儿你别瞎操心了，行不行？给你带走吧。你这等一会儿，我还有点正事儿。这个老死家那个小子该找工作了，不过这个家伙他文凭低，好吃懒做，他不爱出力气。你给他打听打听。我也不爱出力气，你给我也打听打听呗。怎么我发现你别人家的事儿那么上心呢你？那我妈当初住院的时候缺人照顾，你干嘛去了？打牌去了？自己血压多高你不知道啊？还瞎操心？你说你都多大岁数了，干点正事儿行不行？我给你买的药你按时吃没有啊？吃了。你看这个，你看儿子来了，还来顿熊，你这个你。